我们家水池的睡莲今天又开了一朵，而且现在小喷泉突然一下开始喷发。俗话说好事成双，今天这个缸里的睡莲也开了两朵哟。太漂亮了，也很喜气。最近欧洲的天气都很干燥，唯独这个睡莲开得特别的好，清凉的感觉，看着它。百合花也开了，百合好香啊，芬芳四溢。睡莲伴着百合，今天水池的睡莲又开了一朵，挺大的，开得好鲜艳哟。这是咱家新开的一朵睡莲，看到这小喷泉感觉好凉爽哦。现在欧洲也挺热的，每天差不多都是30度左右。